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Zoe。其实我今天有点紧张，因为我等一下要在这个视频里面第一次尝试这种 OB 棉条，这在国内比较常见，但是我从来没有用过。不过呢，我还是先跟大家聊一会儿，镇定一下。有关棉条呢，大家应该跟我刚开始一样有很多问题。那么我们先从第一个开始。我其实没有用卫生巾好几年了，我的感觉就是，为什么我没有更早的发现有别的选择呢？以前用卫生巾的时候，经常外阴发炎发痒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种情况。后来我才发现，原来是因为卫生巾潮湿，然后又接触空气，所以非常容易滋生细菌。而且我们大部分时间都是坐着的，一坐又是好几个小时。可以想象一下，我们外阴本身就非常敏感跟细嫩，然后一直湿润在那个巾水里面，还有就是戴着的时候非常不舒服，一直摩擦着。如果我用网面的话呢，我还会过敏。当然这只是我的个人经验，能给还在用卫生巾的女生们的建议就是一定要用吸收能力非常好的，一定要勤换，而且不要长时间翘着二郎腿夹紧腿坐着。那其实关于私处护理呢，还有很多东西是我们需要注意的，我会再拍一个视频跟大家分享，如果你们有什么想知道的，可以在下面给我留言。当当，这是我们今天的主角，棉条。我是在大学一年级的时候开始使用棉条的，那时候我的闺蜜是一个瑞士的女生，然后她在回国之前把她所有棉条都留给我了。那时候我就觉得，哇，我的天哪，我怎么才发现这种东西，然后我就没有再用过卫生巾了。 OK， 我们先来看这种 OB 国内最常见的，说明书上说从这一个翘起来的这一块地方打开撕开，然后说明书说把它转一下，这样往里面推。那么我们把它弄湿放到水里看一下会变成怎样。 OK， 马上就变成一个胖宝宝，外面其实是有一层纹路，所以不是说特别光滑。 OK， 我们现在来看导管型的，我一直都在用导管型的，一直都觉得非常好用。那它有三个号，这个是 light 最小号，然后是 regular 是中号正常量用，这个是 super 就是大号，还有一种是 super plus 就是比 super 还要大的，基本上我们用这三个就好了。那么我们来拆开最小号的这个，像这个样子的，这个导管是非常滑的导管，然后它上面有花，这个地方是用手抓住的，我们用中指跟大拇指抓的这个地方，这个食指呢就可以把它往外推。在体内也一样，先把粗的一段放进去，食指慢慢的推细的一段，棉条就被推进去了，最后把导管拿出来。我们也把它放到水里看一下会变怎样。 OK， 现在你看它已经变成了一个长方形的样子，它打开了，这样给你们看，在外面看是扁的，但是其实在阴道里面它不会这样， 它只是有水，它是会贴在你的阴道上。 OK， 紧张的时候到了，我要去试这个。大家应该最关心的是痛不痛，然后有什么感觉。 OK， 我现在在洗手间里，然后我们先洗手，洗完手再打开这个。然后擦干净手，OK， 这个就像我刚刚那样去，OK， 我让你们看。现在我把腿张开，跟我的胯一样宽，然后膝盖微屈，就好像我在讲那个健身视频一样。这个有一点点难往里面伸，感觉有点摩擦，挺大的感觉。然后手指要伸进去啊，手，我要洗手。OK， 我现在放进去了，然后我现在要感受一下站着的时候是什么感觉的，好像有点异物感的感觉，我可能没有放到位，等一下。
OK， 又要再洗一次手。OK， 搞定。现在好像一点感觉都没有了，因为我捅得够进去。好吧，我们现在出去。我的感觉是 no， 我还是会用回导管的。这一种的话，即使我没有塞到位，我也可以不把这个扔掉，先用这一个把它塞一下，塞进去一点，然后再扔掉。这个时候我就不用用到手指了，所以还是比较卫生。这一个话题其实挺揪心的，因为我发现在这个社会里面，其实还有很多女性对自己的身体很不了解，而且还对自己的身体感到羞耻。那么大家也知道，我们每个人都是仙女，在我们去羡慕别人之前呢，一定要先学会爱自己，去欣赏自己身体的每一个部分，因为我们每个人都是特别的。其实女生的私处呢，就像一朵花一样，所以还没有看过自己下面的女生呢，可以在床上或者在洗手间里用一面镜子把腿打开，然后仔细的观察。那么这一个东西到底要塞哪里呢？我把它画出来跟大家解释一下吧。首先，最外面是我们的大阴唇，我们每个人的颜色深浅都是不一样的。然后是两片比较薄的小阴唇，每个人的形状长短也是不一样的，两边大小也可能不一样。它们交汇的最上方是阴蒂包皮，轻轻往上拨开就是阴蒂了，我们身上最最敏感的地方。那么小阴唇的中间呢，就是我们的阴道前庭，上面有两个口，第一个是阴道口，阴道口周边就是我们的处女膜了。处女膜上是有孔的，每个人孔的数量跟形状都是不一样的。它很薄很脆弱，所以我们平常做剧烈运动或练舞压腿都有可能已经把它撕裂了。这里就是我们棉条的入口，阴道口的上方是第二个口，我们的尿道口，它非常非常小，完全不用担心棉条会进错。那么阴道的下方呢，就是我们最熟悉的小菊花了。好啦，是不是很美呢？那么第一次使用呢，你可能还是会害怕，我有一个小小的方法可以帮到你，就是你在洗完澡之后，菊花也一定要洗干净，然后呢用手从你屁股那里开始摸，你先会摸到你的菊花，然后顺着菊花慢慢的往前一点，从我们的小阴唇那里中间进去，那个地方呢就是我们棉条要进去的地方了。第一次使用呢，我建议大家用这种最小号的，然后大家可以慢慢的，而且旋转换一下角度，这样慢慢的进去就不会痛。下面呢，我要说七点我们使用棉条一定要注意的地方，这些被很多人忽略掉，你们可以 check 一下你做对了几点。第一，用之前一定要把手洗干净。第二，不要只买一个 size 的，我自己是第一天量很多，我会用 super， 然后第二天第三天我用 regular，后面那几天呢我就用 light。 我知道有一些人只买 regular， 就是正常的那个号，如果你量多的时候还好，因为满了呢你就知道把它拿出来，因为要么就会漏。但是如果你量少的话，有可能八个小时都没有吸满，这时候你就很可能会忘记。一定要记得不要让棉条停留在体内超过八个小时，如果你睡觉喜欢睡超过八个小时呢，那睡觉最好用卫生巾。第三点，小便的时候呢，为了不把这个绳子弄湿，你可以把它往后侧屁股上按住，但是不要把它塞到那个菊花里面，因为菊花也是不干净的。第四点，开大号的时候，这个绳子呢可以往大腿侧方上面按住，这样不容易弄脏。假如万一弄脏了呢，你就一定要把它拿出来换新的。但是其实因为我们开大号的时候，肠道会移动，会挤压到我们的阴道，那也会把这个往下挤。这个时候你站起来呢，就会感觉到不舒服，这时候你就一定要把它换掉，因为它已经不在正确的位置了。而且你还坐在马桶上的时候，也有可能会看到这个尾巴露出来了一点，这个时候你也一定要把它拿出来换新的，因为它已经接触空气了。第五是来大姨妈的时候呢，你是可以带着棉条下水游泳的，大家不用担心，因为这也是棉条最大的好处之一。但是你要注意的是，下水前一定要换新的棉条，确保棉条没有满，这样的话就不用担心会有漏了。而且你要确保你有塞到位，这样的话你就不用担心水会进去。
最后游完泳一定要记得也要换新的棉条。第六点，要是包装坏了的棉条一定不要用了，但是放了很久包装没有坏的棉条还是可以用的，因为棉条的包装呢一般都是保护它不受污染的。但是我建议大家把棉条放在干燥的地方。第七点，用完之后千万不要把它扔到马桶里面。你可能看到有一些牌子的包装上说可以 flush， 就是可以冲掉，这主要是为了你的方便，因为棉条是由棉跟一些人造纤维粘在一起组成的，它不容易被水分解。最重要的一点是，我们的方便呢会造成城市里的下水管道跟污水处理厂很大的麻烦。对他们来说呢，除了我们的排泄物跟纸巾，别的东西都是最好不要扔到马桶里面去的。大家用完以后呢，拿纸巾包住，然后扔在垃圾桶里面就好了。我觉得我们一点小小的举动也算是为社会的一点贡献吧。 TSS 也叫中毒休克症候群，就是大家想到棉条经常会联想到的 TSS 这种病。但是这种罕见的疾病，这些案例发生的原因呢，都是因为这些女生把棉条停留在体内超过十几个小时，甚至是好几天的。现在报道中，由于棉条而引起的 TSS 的案例大概是两年一次。可是大家想想，马路上的事故一天每时每刻都在发生着，可是我们照样在路上。可是别人怎么开车我们控制不了，但我们怎么使用棉条我们却可以控制。所以大家只要正确使用棉条，真的没有什么好担心的。 OK， 小仙女们，有没有对这个小胖子有一点心动的感觉呢？好吧，讲了这么多，我希望这个视频对大家有所帮助。如果你是男生的话呢，这个视频也希望能够帮助你了解，更了解女生，如果你喜欢女生的话。其实还有一个事情，是我最近开始使用月经杯，如果大家对这方面有兴趣的话呢，我也会再出一个视频跟大家分享，大家可以在下面给我留言告诉我。然后大家不要忘了给我点赞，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，或者分享给你的好朋友们，我会每个星期跟大家分享更多有用的东西。好吧，爱你们，拜拜。